各位网友，大家好！现在我来到了滇西抗战最著名的一个防御节点，这就是汇通桥。当年日军从缅甸一路东进，打到了龙陵以后，占领龙陵，然后向昆明方向，也就是宝山方向发展。那么在到达汇通桥的时候，就被我们的守军成功的堵在了汇通桥以西。一个沉寂的历史故事，炸毁一座桥，挽救了中华民族。我多次说过，台湾岛是中国的正大门，收复了台湾，我们就能打开通往太平洋的大门。而滇西地区及缅甸则是中国的后大门，打开这道后门，中国就能直通印度洋。如果中国的太平洋沿岸都被封锁了，就只剩下滇西及缅甸这道后门了。如果这道后门被锁死了，中国也就被彻底堵死了。抗日战争时期，中国还真面临这样的情况。当时日军已经全面占领我国沿海一线地区，本来生产力就极度落后的中国，高度依赖美国的各类援助，否则只有投降一条路了。而美国出于中国只要不投降，就能牵制日军至少200万兵力，减少美国在太平洋地区伤亡100万以上的考虑，对中国进行了大量援助。而此刻援助中国的通道仅有缅甸仰光经滇西到昆明这一条通道了。1938年8月，滇缅公路通车以后，源源不断的抗战物资经过汇通桥运往国内，极大的支援了抗战。据不完全统计，从1938年到1945年抗战胜利，滇缅公路的运量达到了50万吨，成为了抗战运输的生命线。日军也意识到了这一点，于是在1942年2月入侵英国当时的殖民地缅甸之后，又于5月3日攻破国门畹町，朝着昆明方向进攻。这里有必要专门介绍一座堪称挽救了全中国的桥梁，位于现在的云南省保山市龙陵县浪孟镇东侧陆江上的汇通桥。这座桥是南北走向的大江、陆江上唯一的公路桥。这是一座钢索吊桥，架设在陆江最窄的一处河道上，跨径190米，最大通行载荷7吨。1942年5月4日，日军攻陷龙陵后5日就冲到了松山脚下的汇通桥，试图向昆明方向进攻，这就必须攻占陆江上当时唯一的公路桥汇通桥。我们不妨设想一下，如果云南再被攻克，中国不仅是前后门都被堵死的问题了，而是抗战的全面失败，整个国家和民族的命运必将陷入最后阶段的生存危机。为了夺占被国民党军队把守的汇通桥，5月5日，日军化妆成难民的先头部队已经混到桥头，汇通桥的控制权已经危在旦夕。碰巧的是，一位名叫何树鹏的农林商人带着车辆逆行至汇通桥的东桥头，堵死了通行。守桥县民努力清障，车主何树鹏却恶言相向。面对拥挤不堪的逃难人群，为了尽快疏通交通，宪兵不得已开枪将其击毙。但没想到，化妆成难民的日本夺桥部队以为自己暴露了，纷纷拿出枪来开始战斗。幸运的是，中国守军提前在桥上安放了炸药。在这千钧一发之际，守桥工兵营营长张祖武命令立即炸桥。巨大的爆炸之后，汇通桥虽然没有被完全炸毁，但彻底失去了通行能力。随后，中国守军全部消灭了已经过桥的少量日军和后来强行渡江的数百日军。从此，中日两军形成了隔江对峙的局面。进军昆明的日军被阻于陆江以西。2年之后，中国再次组织远征军，滇西抗战打响。中国军队渡江作战，攻占陆江西岸的松山、龙陵、腾冲，终于将日军赶出滇西。中国远征军再次入缅，
彻底将日军驱逐出缅甸，最终取得了抗战胜利。会通桥，这就是军事上最典型的战略要点。中国守军炸毁会通桥，挽救了整个中国的抗战，挽救了中华民族的命运。